2026台南國際山野節以着相約台南，種下夢幸福為主題，活動將在6月27、28兩天，在走馬路農場盛大來登場。2月2號上午，市府農業局嘛特別舉辦活動的宣傳記者會，包括農業部長陳俊基、立委陳廷輝以及多位的民意代表，攏到場為活動來宣傳。台南芒果能夠外銷固然是一部分，但最重要的是我們內銷市場，那能夠得到消費者的青睞，那也非常感謝農業部，還有感謝外交部一直在幫忙台南的農產品外銷。至於我們的消費者，也非常謝謝國內的許多的通路。那當然最重要的是我們的農民，如果你種出來的東西不好吃，人家捧場也只有1、2次。所以說我們謝謝我們的農民種出這麼好的芒果通路商很給力，然後我們的消費者很愛購買，那我們就能夠成就一個非常好的這個產業。那希望大家一起來627、628來到台南國際芒果節，627、268之後呢，能夠多多吃、多多買、多多喜歡台南的芒果，推薦給親朋好友，這是最棒的。農業部一直支持我們台灣各種農產品的一個產業的一個發展。我們唯一的一個目的就是要讓產業永續的一個發展，讓我們的農民的所得能夠平穩維持，甚至於更高。那在這樣的一個基礎之下，我們每一年針對重要的農產品，都會做有系統的國內的行銷跟海外的一個拓銷。特別是芒果，各位都知道，芒果全台灣扣除了土芒果以外，大概是13000多公頃。那其中台南市就佔了大概6800多公頃，將近6900公頃。換句話說，我們市面上所看到的芒果，每2顆就有1顆是來自於我們台南市。市長表示，台南是全國重要山野的產區，不但產量第一，而且品質優良。市面上每2粒的山野，有1粒來自台南。加上近年來銷往日本、韓國、甲新加坡等，拍開國際通路。活動現場，市長甲部長嘛同齊來製作芒果沙沙，讓民眾看甲想要馬上來品嘗。今年台南國際山野節，規劃有山野的主題手作 DIY、互動遊戲、農產的展售，甲是農教育等精彩的節目。歡迎有興趣的民眾或者是親子，6月27、28兩天，做回來走馬路農場品嘗甲旅遊。台南新聞李英根採訪報道。